买房时大家肯定会纠结是买现房好还是期房好呢？您可以简单分析一下期房和现房的区别，比如在价格方面、风险方面，还有您在规划方面有没有要求等。先给大家普及一下期房的概念，指在建的尚未完成的不能入住使用的房子，开发商手里只有预售许可证，还没有拿到大产权证。大产权证是房屋竣工验收合格以后，开发商向劳动产登记，如果申请登记合格，就会向开发商办理大产权证，只有开发商拿到大产权证以后，才能向用户办理相关证件。我们都知道期房的优惠力度是较大的，但是期房不确定的因素太多，比如说会有开发商卷钱跑了、房屋烂尾、延期交房等情况的出现。但期房购买的具体6大风险包括：一、房屋的质量问题，因为在签合同的时候房屋尚未成型，很多隐蔽的问题，比如开发商偷工减料、降低施工标准、缩减面积来获得更多利益，这些购房者是无法得知的。二、开发商的口碑信用，这时候我们应该从侧面了解开发商，比如从开发商原来的楼盘来了解开发商的口碑信用。三、虚假广告的宣传，开发商在广告上面通常会在隐蔽的地方用一行小字本土仅供参考来标注一下，如果我们只是被广告所吸引来购房，是不太理性的。这位是庞泽川老师，庞老师是位职业预测师和风水师。如果您对自己的事业、感情、前途有什么疑惑，欢迎关注庞老师公众号 WNM6768，庞老师会1对1语音为您答疑解惑。我们应该提高警惕性，在购房协议中，我们也应该提出有关定金的相关事宜。6、延期交房，由于开发商的资质和工程管理问题，会影响住房者的入住计划。